我们来介绍一下行动电话的四代，这就是我们常常讲的第几代第几代嘛，这个表示我自己画的。基本上呢，目前的行动电话主要有三个不同的系统，第一个就是欧洲的，再来是美国跟中国大陆。各位有个很重要的观念，不同的系统的基地台是没有办法互融的，手机也没有办法相通，这样可以哈。所以呢，基本上呢，你只要手机是不同系统就不会通。所以呢，欧洲呢第一代行动电话叫 TACS， 美国叫做 AMPS， 大陆没有哈，大陆一直到第三代行动电话才制定自己的标准。那这个 AMPS 就是各位我们之前讲的第一代的那个黑金刚手机。当时呢，中华电信呢引进的就是美国的 AMPS。这个 AMPS 的全名在课本的329页有哈，329页下面有没有看到？叫 Advanced Mobile Phone System， 这是美国的标准，这样可以吗？那延续这个标准呢，美国第二代行动电话呢叫做 CDMA IS95A， 这是美国的第二代行动电话。所以请你记得。CDMA 这种技术呢，其实在美国第二代就在用了，不过很可惜，这个系统后来并没有被大量使用，所以呢，它当时在2000年的时候呢，它的市占率大概只有25%而已，剩下70几%全部都是选 GSM， 它是欧洲的，所以很有趣哦。第一代是美国做的比较好，但是第二代就变成欧洲人全部拿走。你想想看，全世界70%都是用第二代行动电话 GSM， 只有美国还有少数的地区在用这个 CDMA IS95， 可以吗？好，这个 GSM 呢，它的上传跟下传的速度这边有写，大概 9.6K， 下传大概是下载大概是 11.4K， 这速度很慢，因为它只做语音哦，各位特别注意，它是数位的，各位注意这个是类比的，所以类比只有第一代。数位的从第二代以后就是数位的，但是呢，它这个 GSM 只有语音而已，没有办法上网。真正可以上网的是第 2.5 代的这个 GPRS， 这个就是各位现在的手机，如果是 Android 的上面会秀一个 G， 如果是 iPhone 的话会秀一个圈圈，那个就是 GPRS， 它是可以上网的，可是它的速度只有 115K， 这样可以吗？你说 115K 好像也蛮快的，请你特别注意，这边标的数字是基地台的数字。所以这 115K 要 share 给所有的人，这样 OK 吗？这个是其实 是很慢的，所以各位有那个经验吗？你的手机有的时候讯号不好，用 GPRS 在那边上传，那很慢，你等得不耐烦。那美国呢叫做 CDMA IS95B， 后来呢又发展的速度更快的叫 EDGE 叫 EDGE， 这个速度变成 384K， 这速度就快一点，我们把它叫 2.75G。 那美国呢也发就有后来有推出这个叫 RTT 这个系统，这个很少人用哦，就慢慢后来美规的行动电话一直走下坡，越来越少人用。然后进入到第三代行动电话呢，各位有注意到这个都是语音跟资料都可以的，都可以用。所以3G 呢基本上就是 WCDMA， 就是各位我们现在台湾用的几乎都是。然后呢也有人把它叫 UMTS， 这些缩写课本上都有，好不好？那个不重要。你 Google 一下就有了，你看它的速度到2Mbps， 这速度就快很多。那美国叫 CDMA 2000，那大陆呢就推出他们自己的 TDS CDMA， 看到 TD 就知道 TDD 就是分时双工，刚刚讲过。这个是第 3.5 代叫 HSDPA， 这个 D 是 downlink 就是下载，所以呢2Mbps 呢增加到 14Mbps。为什么要增加下载的速度？因为你上网大部分都在下载，对不对？你在网络上看新闻啊，看影片都是在下载啊。我上次讲过嘛，什么时候你会上传？寄 email 的时候啊，或上传资料啊，或者是 key 账号密码，那个都是少，比较少。OK， 这个叫 HSDPA。后来呢，又推出，因为上传的速度太慢，所以后来又针对上传的部分加快。你注意到下载没有变哦，所以上传加快了叫 HSUPA， 这个 U 就是 uplink， 就往上传的意思，这个是 3.75。 为什么这三个要都叫这个为什么都要叫 2G， 为什么这个都要叫 3G 呢？原因是因为这三种它的技术都是一样，就是用 TDMA 跟 FDMA，
这三种用的都是 CDMA， 所以我们就把它归类通通叫第三代。那因为有先后的差别嘛，而且有些 improve， 所以呢就有 3.3.5 3.75 这种数字。到了第四代呢，就改成用所谓的 OFDM 的速度，那其实目的也就是增加资料传输率，就是把更多的零跟一塞进去而已啦。所以第四代行动电话就有所谓的 LTE 的 FDD， 各位有没有注意到它的速度呢？大幅的从14 Mbps 增加到100 Mbps 到50 Mbps， 这上传这下传。然后呢，后来又推出了所谓的 LTE Advance、哦、你看它的这个速度跑到 1G， 这是 500 Mbps。 我再提醒各位，这是基地台的数字，所以要分给所有的人用、哦、你不要说啊 1G 好快，其实 1G 分给所有的人用也没有你想的快了，但是至少快很多是真的。这个我们把它叫 3GPP 的 4G、哦、这个我后面会再介绍。那美国后来也一直有发展到这个 EVDO 的 Version C， 它的速度其实是类似，不过呢现在的趋势很明显，就是这个美规跟这个大陆的这个规格几乎都已经消失了，所以几乎现在只有欧规的系统已经是占了全世界90%将近90%吧，跟80几90%的市场就被它吃光了吧。所以各位现在有个好处，就是你的手机到哪里都会通，不用换手机。你还记得2G 的年代吗？我们出国还要换手机的，不是机场有在租那个手机吗？去日本你要去换一支日本的手机，现在都不用，因为欧规的系统几乎统一了世界，对，所以才这么方便。OK， 回头过来看哦，这个是各个世代电话的缩写，我们只看几个哦。第一代行动电话，台湾用的是 AMPS， 就是这个字哦。那日本各位知道有个叫 NTT 的嘛，各位都听过，就是这个字，叫 Nippon Telegraph and Telephone， 它的缩写就是这样。那后来就是那家公司啦。哦，那第二代行动电话，美国的叫 DAMPS， 不过台湾没有用这个，台湾后来是用欧洲的 GSM， 叫 Global System for Mobile， 就是 GSM。那第 2.5 代行动电话，这个 GPRS 就是这个字，它主要就是送 packet， 各位还记得吗？ packet 就是网路的封包，所以上网就是用这个 packet 的意思。那第三代行动电话呢，美国是 CDMA2000， 那台湾用的是欧规这个 WCDMA， 这个 W 叫 Wideband CDMA。那第四代行动电话这边就跳过，目前用的是 OFDM 的技术。那这我们就大概看一下，你看以前这种表你都看不懂，现在这种表你一定看得懂。你看第一代行动电话用什么 AM 或 FM， 对不对？不能加密嘛，哈。我们用的 AMPS， 它的上传频率是这个频率，有没有？下传是这个频率，所以这个是不同的频率。那不同频率是不是叫 FDD？那他用的调变是 FM 嘛，我跟讲过了、啊、这不能加密，这是类比的。他的频道是 30K， 通道数是382，你自己除看就好，这两个相减再除以这个就是这个。他是多公是用 FDMA。 那第二代行动电话呢，这个就是上次有讲过，这是 GSM900， 这是 GSM1800， 上次讲过了，我们就不要重复好不好、哦、这是上传，这是下传，通道是 200K，然后124×8，这个124呢是 FDMA， 这个8是 TDMA， 然后他用 FSK， 还记得吗？就是他因为数位的嘛，所以他是用电磁波打零跟一出去的、哦、上传下传不一样的就是 FDD， 而且你看这所有的都是 FDD。 然后这是美国的 CDMA IS95， 这日本的叫 JDC。 所以以前我们去日本的时候要换手机，就是因为你要换一个 JDC 的手机，现在不用了，现在全部都是第三代，大家都一样。那第三代行动电话主要就是这三个，刚刚看过了，美欧规的 WCDMA 或者叫 UMTS。 那上传下传不同频率，然后它的频宽是 5 Mbps， 这样可以吗？记得为什么 5 Mbps 这么宽呢？ 5 Mbps 不是给一个人用， 5 Mbps 是给大家用。那你说大家怎么分 CDMA 吗？这样对吧？就密码分啊，还记得吗？所以这个是第三代行动电话，这个在第333页。OK 吗？这5 Mbps 不是给一个人用哦，是给全部的人用，所以它怎么分呢？就是用密码来分。然后它的调变方式是 PSK 跟 QAM， 你看，就是 PSK 就是用不同的波形代表0跟1嘛，QAM 就是同时用振幅跟波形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它是 FDD， 因为它上传下传不一样。然后最新的版本就是 HSUPA， 就是这个 HSUPA 指的就是这个
HSUP， 也是最新的嘛，因为这个 3G 3.5 3.75 所以最新的是 HSUPA。 那 CDMA 2000是美国的系统，它也是 FDD、哦、然后呢它也是用 PSK 跟 QUAN， 然后是 FDMA 跟 CDMA， 它也是 CDMA。 那中国大陆的是 TDS CDMA， 它是 TD， 所以有人把这种系统叫做 UMTS-TDD。 你看 TDD为什么？因为它的上传跟下传基本上是不分的，这样可以吗？哦、它不分，所以我全部放在一起。OK， 到这边 OK 吗？那接下来在课本的这个334页，333页这边还有一句话，各位画起来，就是什么叫做 UMTS， 这边有给各位写了、哦、就是全球移动通讯系统。各位的手机你去看规格书里面就会用 UMTS 这个字，我待会我花个时间带大家看一下手机的规格。你们通常不会去看那个东西，通常手机就是看爽了就买的。然后呢各位，台湾目前全世界、哦、已经有超过 80% 的地区都是用欧规的，那第四代更不用讲，第四代已经超过这个 80%， 很有可能到90以上、哦，台湾的中华电信、台湾大哥大、远传跟威宝都是属于这个 WCDMA 欧规的。台湾只有一家例外，就是亚太电信。哦，亚太呢之前的 3G 用的是 CDMA， 跟人家不一样。所以呢，它呢经营最困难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你用 CDMA 代表手机是要 CDMA，CDMA 的手机很少，选择性就很少。你想想看，你是手机的厂商，你会做出一种手机只能卖全世界不到20%的地方吗？不会啊。所以 CDMA 的手机很少，这是它的缺陷。好，到这边没有问题了。各位看一下334页下面的市场实例哦。这个第三代行动电话有几个重点，第一个重点就是要统一全球通讯标准，这是当初他们希望做到的。后来呢，因为分裂成美规、欧规跟大陆，所以总共就变成三个不同的系统。不过还好，后来因为欧规成功，美规跟大陆的系统没人用，所以慢慢的呢，这个也算是统一了啦。第二个，各位看右边哦，它主要的功能就是提升系统传输数据跟影像的能力。哦，3G 系统有一个重要的目标，就是提升传输数据跟影像的能力，以达到行动上网。各位特别注意哦，所谓行动上网指的就是要一边移动一边上网。简单的说，就是基地台要换手，这件事情很重要。基地台不能换手，就不能叫做行动上网。这样可以吗？所以各位都用过 WiFi 对不对？各位知道 WiFi 要上网的话，会有一个基地台叫做 Access Point， 我后面会介绍，就是你家中华电信给你的那个黑盒子哈。那一个机器呢是没有办法帮你换手的，所以 WiFi 有一个特性，就是你到了这个地方用这个地方的 WiFi， 你到另外一个地方就要换一个 WiFi， 这样可以吗？你的手机要重新搜寻一次就对了，它没有办法你跑来跑去，然后那个机器台那个 AP 自动帮你这样换，没有办法，所以那种不叫做行动上 OK。 好，翻过来大概是这样子，这是当初的目的了。